斜影紛紛落水窪，漣漪圈圈泛紅霞，點點滴滴聲聲雨。白髮燈下待回家，深層意思。這首詩的深層意思主要表達了親情中的期盼、孤獨與歲月的無情流逝。前三句寫景與渲染氣氛，斜影紛紛落水窪，漣漪圈圈泛紅霞，點點滴滴聲聲雨。透過細膩的景物描寫，渲染出一個清冷寂寥的雨夜。雨滴落在水窪中，激起漣漪，倒映着微弱的光影。紅霞點點滴滴的雨聲，不僅是自然界的白噪音，更像是等待者心中焦急與期盼的計時聲，將時間的漫長與環境的冷清具象化。最後一句情感核心，白髮燈下待回家，是全詩的靈魂。白髮像指住年邁的父母或長輩，燈下則代表住家中的溫暖與無私的守候。總結，整首詩深刻地描繪出一位老人在凄冷的雨夜中，孤獨地守着一盞溫暖的燈，痴痴等待外出的親人，多半是子女平安歸來的感人畫面。外在的冷雨與內在的暖燈形成強烈對比，透出一種淡淡的哀愁、空巢的寂寞，以及父母對子女深沉且無條件的愛。